米洛提奇资料照，美联社体育中心综合报道。鹈鹕在禁区大将表弟卡森斯 Marcus Cousins 整季报销后，就积极在寻求交易补强。不过根据 ESPN 记者沃神 Adrian Wojnarowski 表示，鹈鹕想要与公牛交易米洛提奇 Nikola Mirotic 宣告破局。根据报道，破局的主因是米洛提奇正在等待明年赛季球队执行美金1250万（约台币3亿7500万）的球队选项，而原本公牛将送出米洛提奇、亚西克 （Omer Asik） 及一个首轮签，其中亚西克夏季年薪将来到美金2500万（约台币7亿5000万）。在此交易成功的前提是，米洛提奇必须同意下季球队不保证会使用球队选项，因为鹈鹕拒绝承诺会使用球队选项，而米洛提奇只要明年仍效力公牛整季，将取得使用大鸟条款的资格。季前与队友波提斯 Bobby Portis 发生铁拳事件，造成本届米洛提奇缺席了23场比赛。不过伤愈复出后，米洛提奇表现亮眼，本季至今场均可贡献16.8分、6.4篮板。